开出的花如何蔓延？爱恨纠葛缠绕成丝线，一针一线织出你的脸。不要问我是否用一生实现，尘埃里开出花一朵，是红颜。好漂亮的绣鞋！你拿我鞋干嘛？相见便是有缘，姑娘就把这绣鞋送给我做个纪念吧。我才不要送给你呢！把鞋还给我！哎，要不这样，你把这双绣鞋送给我，我回头打一双金的送还给你，好不好？你真无聊，金鞋能穿吗？金鞋啊，你都不肯换？我不稀罕，你把鞋还给我。哎，你不还是吧？我不要了，我走了。喂，姑娘，我和姑娘一见如故，不如交个朋友吧。谁要和你交朋友啊？你快让开让开！哎，姑娘，你的脚这么白嫩秀气，要是被地上的石子划伤的话，岂不令人心痛？是我自己的脚，你心痛什么呀？哎，姑娘，如果你觉得现在不是时候，我们可以另约个时间再见面。谁要跟你再见面啊？你放开我！喂，等等我，你别走啊！放手！啊，二少爷！彩青别怕，有我在。彩青，你不跟我交朋友，原来是因为你跟这位少爷勾搭上了。你别胡说了，我跟我们家少爷是清清白白的。那事情就好办了。这位少爷，如果你肯把彩青让给我，你打我这一拳，我就不跟你计较。你想要多少钱，随便开个价。如若不然，我要你人财两空。你凭什么？你干什么你光天化日之下欺负一个弱女子，你还拿着枪指着一个手无寸铁的男人，你是什么人啊？你是流氓？你是土匪啊你！我搞不清楚你到底想说什么，但是我觉得你很勇敢。我从没见过像你这么漂亮的女子有种这样跟我说话。我喜欢你。你们走吧。走啊！走啊！走！彩青，我们一定会再见面的。什么人啊？哎呀！哎，怎么了？哎呦！彩青，来，先坐一下。哎呦！你没事吧？哎，你的鞋呢？糟了，你的鞋还在那个混蛋手上，我现在帮你拿回来。哎，你别去，你别去，是我的鞋重要，还是你的命重要啊？当然你的鞋重要了，你看还有那么远的路要走，没鞋穿，你的脚一定会磨破皮的。没事的，我的脚没你想的那么娇气。哎，你快过来，让我看看你的脸，快点。疼吗？真是的，刚才我看见那个人用枪顶着你脑袋的时候，都快吓死了。难得你为我担心一次，就算死，我也是开心死的。呵呵。来，你要干嘛？我背你啊。不行，你是主子，这怎么行呢？二少爷，不行的。哎，你别老叫我少爷少爷的了啊！我背你，要不然你就叫我名字。我叫不出口。你叫不出口是吧？那就让我背你。呵呵呵，彩青，我知道了，
你的心里面已经叫过我的名字，对不对？喂，彩青，这样吧，我把我的鞋给你，你穿我的鞋。彩青，她的名字好美。倾城也不算大，总有一天我会找到你的。彩青，来，能不能轻点儿？少爷，我看这件事啊，您还是到此为止吧。您知道吗？这里啊已经是倾城的地面了。您和人抢女人打架不要紧，可如果这件事传到了沈家的话，那就不好看了。再说，我们临出门的时候，夫人再三嘱咐我们，千万别在外面。你给我记住，这件事情千万不能让我娘知道了。哼，我明白。哎，少爷，那咱们现在怎么办？这个地方离倾城只有不到10里路了。我现在能去哪儿啊？你看看我这副样子。这样吧，我们先留在这里，等伤好了再说，好不好？什么人这么大胆，敢用枪指着你的头？什么人居然会有枪？我也不知道，他好像是路过的，不是本地人。听说你今天为了彩青，差点把命都给丢了。爹，你千万别怪彩青，彩青今天也吓坏了。流年，你跟爹说个实话，你是不是喜欢彩青？现在外面没有人，我们父子俩有什么不能讲的？爹，我小时候就喜欢彩青了。当年他娘死的时候，我觉得她好可怜，所以我想，将来我长大了，我一定要一辈子保护她，好好照顾她。爹，你就成全我们吧。你到底什么意思？总得说个话吧。你们爷俩都商量好了，我还有什么好说的？这个家还有我说话的份儿吗？玉茹啊，你这么说好像我一直委屈你似的。我这不是在跟你商量吗？流年可是你10月怀胎生的，他要娶谁，当然要经过你同意了。你说的，如果我说的不合老爷的意，可不许生气啊。当然不会啊。要说彩青，在众多的丫鬟里面，确实是最拔尖的。她又是月香临死前托付给老爷的。你待彩青一直都和别的丫鬟不一样，老爷说不定啊，早就存下了这个心思。当年老爷和月香没能成的事儿，现在就想你的儿子和彩青能做成，是吧？玉茹，你误会了，我怎么会有这种心思呢？老爷不必解释了，算我多心。那彩青和流年的事，彩青虽然很好，但她始终是个丫鬟，小的时候就克死了她的父母。这样的话，总归不大吉利。如果让流年娶她，我不反对，但只能做妾。看流年的意思，不止让彩青做妾。老爷啊，总不能事事都迁就儿子嘛。我同意让彩青做咱们沈家的姨奶奶，我已经让了一大步。如果让她做少奶奶，那我们沈家的脸面还要不要啊？哼，只怕萧家第一个笑掉大牙。那我再和流年说说。我看你先别找流年了，不如我们去问问彩青愿不愿意。如果彩青都不愿意，我们做这些有什么用？岂不是成了大笑话？那好，我们先问问彩青。老爷夫人，你们快坐。在做什么呢？林先生说，把这些药捣碎了，敷在伤口上，可以止疼的。
看来你对二少爷很尽心呐。二少爷受伤都是因为我给牵连的，我当然要尽心尽力的照顾二少爷了。彩青啊，我就不和你兜圈子了。我今天和夫人来啊，有件事情想听一下你的意思。什么事啊？流年说他喜欢你，他想娶你。啊！我和老爷商量好了，以你的身份做沈家的少奶奶是万万不行的，不过做姨奶奶还是可以的。你自己愿不愿意啊？其实做姨奶奶也不错呀，流年对你那么好，他一定不会亏待你的。只要你会做人，讨得住将来少奶奶的欢心，你的姨奶奶一定会做得稳稳当当。要是再生个一男半女，说不定她还得让你3分呢。老爷夫人，谢谢你们的错爱，海清只是个丫鬟，不敢高攀。你对流年一点意思都没有？我对二少爷只是主仆之情。那好吧，我这就去跟流年说，等将来我再找户好人家给你。这种事你一厢情愿是没有用的。你要是不相信，我叫彩青过来自己对你讲。不用了，娘，你让彩青做妾，彩青是一定不会答应的。反正你一直都不喜欢彩青，你也不会真的希望我们好，你总是想办法拆散我们，对不对？有你这样和娘说话的吗？彩青不喜欢你，你就迁怒于娘吗？彩青喜不喜欢我，我心里很清楚。反正我铁了心了，如果你不愿意的话，你就别指望抱孙子了。你，流年，她可是你娘，用这种手段威胁你娘，这是你身为人子该做的事吗？哎呀，我不管，我不管，我就要彩青做我妻子。流年，你要彩青，可彩青不要你啊！你不能让她把你看得比名分还重要，根本就是你自己没本事。你对我发火有什么用啊？看你自己没出息的样子，也难怪彩青情愿做丫鬟，也不愿意做妾。玉茹，你等等我。玉茹，玉茹，玉茹，你们母子俩干什么呢？这又何苦呢？彩青这么计较名分，这就说明比流年更重要。那流年值得为他做这么大牺牲吗？你说的有道理，这该怎么办呢？老爷，你不必发愁了。流年都已经20岁了，该娶妻了。我们物色一个好人家的姑娘，我就不相信他一辈子为了彩青不娶，将来彩青嫁人了，流年的心自然就转过来了，到那时不就没事了吗？哎，这件事闹得我心烦，你就看着处理吧。其实我早已有了人选。是谁啊？你记不记得我表哥有个女儿叫婉晴啊？她的年龄和彩青差不多，温柔贤淑，又门当户对，样子也不比彩青差。哎哎，您别碰她了。看来您这伤啊，还得过些日子才能好啊。幸好没有破相，否则我一定不会放过那个二少爷。不说您啊，还是别去找那个什么二少爷报仇了。依我看，那个二少爷肯定也是青城大户人家的子弟。你要找他报仇，说不定会惊动沈家的。沈家既是青城首富，又是诗书之家，爱惜脸面的很。哎，若是沈家知道
自己未来的女婿竟为了一个女人和人打架，这门亲事可就黄了。哦，你提醒的很对啊。虽然这门亲事对我来说是可有可无的，但我爹娘却非常重视。我要是搅黄了这门亲事，他们绝对不会饶了我的。哎呀，你快别说这门亲事可有可无的话了。你知道吗？你呀，你是生在福中不知福。我听这里的人告诉我，这沈大小姐可是青城第一美人。每年春天，她都会来这桃花庵赏花，全城的男人都会争着来一睹她的芳容，那场面很壮观。哦，沈流远长什么样子，我早就记不太清楚了。哦，想不到她居然有如此美名啊，真是女大十八变。看来我这次回青城，艳福不浅呢。二少爷有什么吩咐吗？二少爷是要把这个赏给我吗？只要你帮我做一件事，它就是你的了。什么事？二少爷尽管吩咐。这夫人要是知道了，会打断我的腿的。你放心吧，夫人不会知道的。如果你不想去的话，我就把它赏给别人了。哎，别，二少爷。好，我答应你。一言为定。一言为定。流年，给我过来。娘，什么事啊？婉晴突然间就不愿意和咱们家来往了，究竟发生了什么？我哪知道啊？我又不是她肚子里的蛔虫。你不要以为我不知道。你在紫云楼演了一出好戏。还不都是娘逼的？如果你再逼我的话，说不定我真的变成那个样子。你敢？你为了彩青，连自己的名声都不要了，居然在紫云楼那种地方玩这种把戏，把沈家的脸都给丢尽了。被你爹知道了，一定饶不了你。大不了给爹打一顿啊，反正到时候打在我身上，疼在你心里。哎，你就这么气你娘啊？哎呀，娘，我求你了，你就让彩青做我老婆好不好？到时候我对你什么都百依百顺。不行，只要我有一口气在，我绝不同意彩青做少奶奶。好，只要我还有一口气在，我是一定不会娶婉晴的。哼！哎，帮我带上。大少爷，什么事儿啊？你先下去吧。是干嘛呀？凤娘，看见润雪去哪儿了吗？我怎么知道啊？每次你前脚一出门，他后脚就见不着人影了。爹不是不让他出门吗？不让他出门怎么了？不让他出门，他就没地方伸脚了。你不是他心上的人，再怎么想也没有用的。人家没把你放在心上，你就算把他背在背上，他也会朝别人眨眼睛。我说，你这话里还有骨头啊！哎，我哪敢呢？人家润雪现在可是大少爷心坎上的人，我就算看见了什么，也只能当做没看见。哼，必随心走，方能如行云流水。所以这作画重要的不是技法，而是意境。四嫂，你拿笔的姿势不对，这心里面怎么想
就怎么画。你看，你看啊，手腕要伸直。你看啊，一只手要握住手，然后下面有气，这墨也是一样。三弟，任雪，你们在做什么呢？大哥，四嫂让我教她学画，她运笔的姿势不对，我在帮她调整呢。任雪，你也真是，想学画画，我教你就是了，何必来麻烦三弟呢？侯宇，这事我早就跟你说过了，只是你没把我的话当回事儿。你住嘴！难道我不肯做的事，都来找三弟帮忙吗？凤娘学了那么久的规矩，我看你都白学了。大哥，你这话什么意思啊？没什么意思，三弟，我不过在教育我的女人，什么叫瓜田李下，什么叫避嫌。大哥，我们兄弟二人之间说话，就用不着这样藏刀带棒。我自问，行得端，坐得正，不用避什么，更不用防什么。侯宇，三少爷说的对，你误会我们了。都是你，害得我们兄弟不和。大哥，这一巴掌是打给我看的吗？怎么，你还心疼了？大哥，你此言一出，不仅把我看清了，更是把你自己看清了。还不走！哼！奶娘，我想去小时候和少林哥常去的大榕树下看看。哎呦，大小姐，这可不行，那地方太偏僻了，万一出了什么意外，我没办法向夫人交代呀。没关系的，我刚才拜了花神，我许了愿，在这里弹琴。你在外面守着，不要打扰我。是，大小姐。走吧。哎。这个奶娘真是麻烦，哪儿都不让我去。彩青啊，不如你来替我弹琴，我出去散散心。啊，不行的，奶娘说了不让你出去的。我们两个换一下衣服不就行了？他老眼昏花的，什么都看不清楚，这样不就神不知鬼不觉了吗？不行吧？我说行就行。三少爷，怎么了？
少爷，你在听什么呢？我在听一对男女借着乐声调情啊。你说的也太玄了吧！我就只听得出琴声还有箫声，你怎么知道会是一对男女在调情啊？这么高雅的艺术，你这个大老粗懂什么呀？你仔细听啊，弹琴这个呢，应该是个少女；听箫声，一定是一个少男。不过他们之前并不认识，但是用不了多久，他们就会勾搭上了。你越说越玄了，你连这个也听得出来？有什么好奇怪的？你听啊，这琴声先起，弹的都是闺怨一类的曲子，应该是个女子，而且还是一个情窦初开的少女。箫声后起，正气十足，阳气十足，肯定是一个男的。但是他吹的调子很纯，有欣赏之情，却无挑逗之意。明白了。哎，少爷，那你怎么知道他们本来并不认识，又有可能很快就能勾搭上？你没听出来吗？这个男子箫声一响起，女的听到之后就停了下来，这就说明他们两个事先并不认识。这个男的虽然有一些冒失，但箫声却很动人，女的才会主动配合他。这就是所谓黄金易得，知音难求嘛。我敢肯定，他们两个很快就能勾搭上他。
少爷，我跟了你这么多年了，还不知道你有这个本事？哎呀，我的本事你现在才知道。不过可惜啊，这么有趣的事，这么有趣的人，我却不能过去凑凑热闹，真可惜啊。哎，少爷，那你说这对男女能成吗？那要看他们自己的缘分了。要我说，这个男的看似有情调，但其实啊，真的笨死了。如果是我的话呢，就会赶紧过去要人家地址，然后去提亲。如果对方不同意的话呢，就霸王硬上弓。这世上不管什么东西，只有抓在手里才是最踏实的。三少爷，你着魔了。痛快，真是太痛快了。阿烈，你知不知道，我已经好多年都没有这么痛快的和人交过际了。真是难为这位弹琴的姑娘，不管我怎么变调，她都能很快的跟上。而且，就连我刚刚谱的曲子，我只吹了一遍，她也能马上跟上。太好了，三少爷，你总算碰上知音了。哎，那你怎么不吹了呀？你懂什么？尽管我也很想和这位姑娘琴箫和鸣下去，可我吹了那么久，就算我不累，可你想想姑娘，人家弹了那么久的琴，继续弹下去的话，怕是会伤了手指啊。三少爷，你惨了。我惨什么？我是说，你以前那种逍遥自在的日子，就要一去不复返了。为什么？因为你这里已经动情了。哎，三少爷，要不要我爬上去帮你看一看，这位知音长得到底美不美？这世间能弹出如此曼妙琴声之人，一定是一个兰心蕙质的姑娘。所以相比之下，至于相貌如何，倒不那么重要了。阿烈，你知不知道，正所谓红颜易老，世上最美的容颜也终将会凋谢。所以这情之一词，最重要的就是心与心之间的默契，而这些才是我想要的。三少爷，你等等我。你要去干什么？我去帮你打听这位弹琴的姑娘究竟是谁啊？以后三少爷要君子好逑，也得知道这窈窕淑女到底是谁，对不对？快点，刘云！哎，快点，来啦！等等我，刘云，你看这个地方，我经常来抓知了的，只有我才知道。可是，你很快就要离开青城了。我好舍不得你啊。云妹，你放心，我爹说了，等我长大了。我会回来娶你过门的。那我们永远都在一起了。你没骗我。当然，我说话算话。那我们拉钩。好。我把我的名字刻在这棵树上，以后你要是想我了，就来这里看看我刻的名字。云妹，我把这把刀送给你，以后我不在你身边，就由它来保护你。
少林啊，少林，你知道我一直都在等你吗？三少爷，你完了！怎么了？我的意思是，你和你那位知音没戏了。你知道她是谁吗？是谁？她就是沈家大小姐沈流云。是她？上次桃花开的时候啊，你在桃花庵门前还见过她呢。当时你对人家可是毫不动心呐。那个时候，我还以为她只是一个徒有其表的人，可是没想到，她居然是这样一个才貌双全的姑娘。唉，虽然沈大小姐10年前就许配给方家少爷了，可方家败落了，举家迁离了青城，一走10年没有音讯。这些年，好多大户人家的子弟都赶着去沈家提亲，可这沈大小姐就是一个也看不上。那是自然的，像她这样一个姑娘，哪是那些凡夫俗子配得上的？三少爷，您倒是配得上。唉，只是可惜呀，他们沈家和咱们萧家是死对头，这事儿啊，肯定就没指望了。我看你趁早死了心，跟我去找家酒馆，我陪你借酒浇愁去吧。怎么说话呢？虽然咱们萧家和沈家是有些不和，可不是什么深仇大恨，我凭什么没指望？三少爷，您是不知道，老爷还在当知县的时候，绞死了一个杀夫的女人，叫月香。那个月香曾是沈老爷沈渊的丫鬟。我好像有点印象。爹判他死罪，也不过是一律办事，沈家又何至于怀恨在心呢？听说她跟沈渊有私情，她杀夫是因为她丈夫要害她女儿，她为了救女儿一时失了手，本不该判死罪的。当时沈渊得罪了老爷，老爷一心想借这件事儿整治沈渊，结果就……哦，我想起来了。记得那一年我还很小，我因为这件事求过爹，爹非但不肯，反而还教训了我一顿。当时我就在想，为何那个女人已经认罪，爹还要那样折磨她？原来爹是为了逼出沈渊来。如此这样说来，倒真是爹的不对了。三少爷，你也知道，老爷如今这份家业是怎么挣下的？当年老爷可是从沈家得到了不少好处，可到头来却害死了沈渊的情人，这个梁子可不就结下了？要是敢去沈家提亲啊，只怕沈渊会提着扫帚赶你出门呢。写什么呢？哦，刚才我无意间听到下面有人吹箫，吹的曲子可好听了，所以我就顺手把它写下来了。哎，别说那么多了，咱们快把衣服换回来，赶紧回家。哦，好，快点啊！哦。小姐，走啦。哎，劳驾，你们让一下好吗？啊，哎，让开！谢谢啊。三少爷，别看了，人早就去的没影了。三少爷，记得第一次在这里见沈家大小姐，你可是一点兴趣都没有啊！这才过了几个月，就变成这副德行了。不说话，没人把你当哑巴。少爷，糟了！什么事慌慌张张的？那个彩青，说不定就是沈大小姐的丫鬟。你说什么？我刚刚远远的看到沈大小姐了，果然是个百里挑一的美人。
可他身边那个丫鬟，我总觉得背影很眼熟。仔细一想，她不就是那天我在桃花庵门口碰见那个女的吗？她那天也没穿鞋，说不定就是这绣鞋的主人啊。是吗？坏了，如果彩青是沈家大小姐的丫鬟，那她喊的那个什么二少爷，不就是我的小舅子沈流年？嗯。幸好我那天没有开枪啊，不然我就把我的小舅子给打死了。从那天的情形看，这彩青和沈流年关系可能不一般。少爷，这沈少爷可是你未来的小舅子，这一次你可不能再由着自己的心思来了。事情已经发生了，躲是躲不过了。好，你想办法叫沈流年来见我，我得先封他的口，以后有什么事我们再从长计议。是。二少爷，你回来了。正好有人捎了封信给你。谁呀？不知道。二少爷，有事吗？哦，没事。阿烈，你肯定他是一个人往这边走了？三少爷，我办事你还不放心啊？我可是花了不少钱才买通了沈家的丫鬟春喜，只要沈家大小姐一出门，我就能得到消息。可是，这荒郊野岭的地方，他一定不会带着琴来。他如果不带着琴，我就没法跟他琴箫和鸣了。我还怎么用箫声和他搭讪呢？那我见到他以后，该和他说什么呀？哎，我的好少爷，你平时的沉着冷静都跑到哪儿去了？怎么和姑娘搭讪都不会吗？就算你没追过姑娘，没吃过猪肉，还没见过猪跑啊？那你说我该说什么？这不是很简单吗？三少爷，其实我也不知道。哎，三少爷，你看，这个地方荒无人烟的，沈大小姐一个人往这里走，也实在有些奇怪。咱们先把人找到再说，再想怎么上去给她搭讪。既然找到人了，你躲什么呀？还不快抓紧机会呀！我不知道该说些什么。哎呀，我的好少爷，这地方又没有其他人，多好的机会呀！你上去随便说些什么都成啊！快呀，少爷！阿莲，你看他那样子，会不会已经有心上人了？啊，看上去有点像落花有意，流水无情的样子。三少爷，快去吧，错过了机会你会后悔的。快去啊，三少爷，快点啊！哎呀，看他那样子，应该好像很伤心。我现在去了，岂不是让他更烦扰吗？哎，女人伤心的时候，不正好需要人安慰吗？你要是没勇气上，那我只好打道回府了。哎，阿丽，怎么了？你看，扔下他一个人在这荒郊野外的，万一出什么意外怎么办？不如这样，我们呀，悄悄地跟着他，把他护送回去，然后再回家，好不好？我的好少爷，你这未免也太君子了吧！像你这样追姑娘，追到猴年马月也追不上啊！你懂什么？这叫家人不可唐突。得之我幸，失之我命。缘分之事不可强求。
少陵，什么意思？这还用问吗？肯定是沈大小姐心上人的名字了。阿烈，你可听说在我们青城有哪家少爷叫这个名字吗？少陵？没听说过。少陵？你们两个跟着我干什么？喂，沈大小姐，这路又不是你开的，你走的我们也走的，怎么就成跟着你了？对不起啊，沈大小姐，我们俩没有恶意，只是看你一个人在这荒郊野岭的走路，怕出什么意外，所以才跟着你。你们两个到底是谁？我叫萧青雨。哦，原来是鼎鼎大名、懂得琴棋书画的倾城才子萧青雨。才子不敢当，不过是朋友们恭维的话罢了。萧公子，你身为一个才子，在光天化日之下跟着我这个良家妇女，萧家果然没有好东西。喂，沈大小姐，我们三少爷好心好意护送你，你不领情也就罢了，居然还恶语相向。你们萧家的好意，我心领了。那现在到底是你们先走，还是我先走啊？那当然是我。沈大小姐，走好。那好吧，我走了，你们不要再跟着我。三少爷，想不到沈家大小姐的脾气会这么坏。人家说的也没错，我们萧家的名声确实不太好。再说，光天化日的两个大男人跟着一个弱女子，确实不是什么光彩的事。三少爷，那天你们琴箫相和的时候，不是挺有默契的吗？一见了面，倒成了冤家了。人家就不知道那个箫声是我吹的。那你赶紧告诉他呀。你不懂，这种琴箫和鸣的事儿，最重要的就是默契。如果点错了，就没什么意思了。唉，说也不是，不说也不是，那可怎么办啊？哎，对了，他这么喜欢琴，那索性把我珍藏的那本唐代琴谱送给他。红粉赠佳人，琴谱赠知音，他应该会喜欢的。三少爷，那本琴谱是很深奥的，你真要白白送给他呀？哎呦，三少爷，钱！三少爷，我真不知道，在我萧青雨身边，怎么会有你这么个俗气的家伙？三少爷，我不过是开个玩笑嘛，我还不知道你的心思啊。那本琴谱那么深奥，沈大小姐一定会看不懂的。到时候她来向你请教，你不就有机会了吗？到最后，连人带琴谱还不都是你三少爷的了？唉，想不到三少爷平时只是不喜欢算计人，真要算计起人来，也挺厉害的。到底是萧家人，绝不会做亏本买卖。沈少爷，你是？我叫武志强，我家少爷想见你。你家少爷？他是谁啊？方少陵。方少陵，我姐夫，他来青城了吗？他为什么一直不跟我们沈家联系啊？你跟我走一趟吧。少爷，沈少爷来了。是你？你就是方少陵？流年，那天的事是个误会。沈少爷，我家少爷这次来青城，就是为了商量和沈大小姐的婚事。那天的事是我唐突了，但我确实不知道彩青是你的心上人，都怪我一时冲动，想和她开个玩笑。你那天打也打了，骂也骂了，你看我脸上的伤到现在还没有好，你就看在你姐姐的份上原谅姐夫吧，怎么样？沈少爷，我家少爷有时候行事是有些任性荒唐，但他绝对不是你想的那种坏人。而且这件事如果传出去，对沈家也不好。
我今天让志强叫你来这里，是想诚心向你道歉。你想怎么惩罚我都可以，但这件事情你千万不要声张出去。等我伤好之后，我会去府上拜见你父母。你告诉彩青，帮我遮掩一下。方少爷，事情该发生的也发生了，我不知道该怎么说你才好。不过我警告你，彩青是我的女人，如果你再打她的主意的话，我真的不会放过你。流年，都怪我那天一时鬼迷心窍。我如果知道彩青是你的女人，又怎么会对她有非分之想呢？这还差不多。你知不知道，我姐等了你那么多年，她等得多辛苦。再怎么说，她也是青城第一美人，每年不知道有多少人上门提亲，她正眼都不会看。她这么对你，可你呢？你放心吧，流年。等你姐姐嫁过门之后，我一定会好好待她的。再说，我父母很重视这门亲事，如果我对刘云不好的话，他们俩首先就不会放过我。那好吧，记住你今天说的每一句话。那天发生的事情，我们就当从来没有发生过。你回去好好养伤，尽快来见我爹娘，把这个婚事给定下来。我会的。沈小姐，萧青雨，怎么又是你们两个人？沈大小姐，请恕在下冒昧。听说大小姐琴艺高深，在下呢正好有一本唐代的古琴谱，其中有一些段落实在是深奥难懂，所以希望大小姐不吝赐教。我之前不是说过你是大名鼎鼎的才子，号称诗书画乐四绝吗？怎么今天还要跟我讨教琴谱呢？俗话说，术业有专攻，在下在琴艺方面，确实是不敢跟大小姐相提并论。大小姐如果不嫌弃的话，就收下这本琴谱吧。我对弹琴没兴趣，对琴谱没兴趣，对跟你一起探讨琴谱更加没兴趣。失陪。三少爷。不应该啊！就算他讨厌我，也不应该拒绝这么宝贵的琴谱啊！三少爷，我看是人家看破了你的钓鱼计划，不肯养饵了。可那天在桃花庵，我们琴箫相和的默契，怎么一点都没有了？哎，阿烈，司仪奶奶，三少爷在吗？司仪奶奶，三少爷这几天心情不好，你还是别来烦他了。三少爷一向都很豁达的，什么事让他心烦呢？唉，再豁达的人，一旦陷入了情网，能潇洒得起来吗？你说什么？他有心上人了？是啊，不过……你说，人家都有心上人了，又这么讨厌咱们萧家，三少爷他能不心烦吗？也许事情没你想象的那么糟糕，我去劝劝他吧。四嫂，你果然很有悟性，这画进步了很多啊。那我的字写的怎么样？精诚所至，金石为开。这字也大有进步。不知道这8个字到底是什么意思？四嫂，你怎么忘了？前一次我不是跟你讲过吗？这8个字的意思我懂，可眼下三少爷好像不懂了。
我知道你这几天为什么心烦，阿烈都跟我说了。我也知道少林这2个字的意思，这是方家少爷的名字。现在沈流云小姐一直等着方少爷回来，可是方家已经失去音讯10多年了。我想这门婚事应该成不了吧，况且他们都10多年没见了，也不会有太深的感情。如果方家再过几年还是没有音讯的话，沈小姐迟早是要嫁人的。思嫂，你有所不知，刘云他现在非常厌恶我们萧家，我只是担心他根本不会给我这个机会。如果你真的喜欢他，就千万不要错过。你这么优秀的男儿，如果精诚所至，我相信每个姑娘的心都会金石为开的。有道理，思嫂，谢谢你。精诚所至，金石为开。大小姐，你要去哪儿啊？哎呀，大小姐，我给老爷做的鞋才做了1只，我真的不想去逛街。彩青，实话对你说了吧，我说出来逛街啊，是骗我娘的啊！我想去方家老宅看看。哎呀，你要去就去呗，反正方家老宅就在城里，干嘛非要拉上我？我叫你去就去，问这么多干什么？哦，大小姐，你是不是还有什么别的吩咐啊？就是萧家的3少爷萧青雨了，整天缠着我，我一出门他就会跟着我。等一下他要再赶来，你就帮我打发他走。我去方家老宅，不想他跟着吗？哦，那好吧，我尽力吧。嗯。我刚才说的你要记住。大小姐，瞧啊！沈大小姐，萧3少爷，你今天又有什么好东西要送给我吗？大小姐见笑了。敢问当世有几样东西能入得了小姐的法眼呢？今天在下特地在此恭候，是想约小姐一块儿到南湖上泛舟赏荷。其实你的心意我非常明白，你看起来和你大哥那种纨绔子弟真的不太一样。可是你是有真才实学，还是浪得虚名，我真的搞不清楚。对了，这个是我家丫鬟彩青，她从今天开始会考验你，你能通过她这一关，才有资格来找我。真的？好，那一言为定。好，一言为定。彩青，接下来就看你的了。那好吧，你先带彩青去游湖，接受考验。好。啊，彩青姑娘，请。请。不知彩青姑娘准备如何考我？当然是出一些难题，看你能否答得上来啊。那么，彩青姑娘出的题，不会本就是无解之题吧？我们家大小姐只是要我考考你的才识，我当然不会故意出一些无解的题来刁难你了。那彩青姑娘又准备出几道题？不会无休止的出下去吧？事不过三，我就出3道题，如何？好，请姑娘出题。这第一题，就请萧少爷以眼前的景致为题，做一首诗。作诗？彩青姑娘的第一题不会就这么简单吧？萧少爷是倾城的才子，做一首诗当然不在话下。只是这首诗，萧少爷却不能自己做，
而是要你用4位古人的4首古诗中的一句诗来连成一首新诗。这倒有点意思。而且，古有曹植7步成诗，今天我也要萧少爷7步成诗。7步，这在船上如何量步啊？就以阿烈手中的桨来计数，他划一下桨，就为1步，如何？好。那现在我就开始记了。1。5、6。你的桨怎么不落下去啊？我不敢落下去啊，落下去不就已经7了吗？笑话！如果我真想不出来，不用说数到7，数到70，你的胳膊麻木了，不也一样没用？这么说，萧少爷已经想出答案了。天哪，少爷，你早说嘛，害得我白白替你担心。那就请萧少爷把答案说出来给我听听吧。镜湖800里何长？这是明代徐瑞的诗句。杨柳风多，水变凉。这是唐代刘长卿的诗句。莫言春度芳菲尽。这是唐代贺知章的诗句。让与莲花自在香。这是清代张问陶的诗句。不错不错，答的完全符合要求。那是当然了，我们3少爷可不是浪得虚名之辈，又怎么会被一首小小的诗给难住呢？彩青姑娘倒是出乎我的意料，没想到彩青姑娘也是饱读诗书之人啊。我只不过是大小姐的陪读，学了些皮毛罢了，班门弄斧的，还是让萧少爷见笑了。彩青姑娘太谦虚了，我现在可是姑娘砧板上的鱼肉，还请姑娘手下留情了。这是我们家厨子做的绿豆糕，你尝尝味道怎么样？如果能合你家小姐口味的话，不妨给她带一些。哎，有了！我看啊，在诗词曲赋上考你，根本就难不倒你萧少爷。不如我来考考你算学吧。算学？那姑娘打算怎么考呢？这第2题呢，就请萧少爷只用5刀，把这块绿豆糕切成20块。5刀，20块？对呀。好，姑娘请坐。